箴言第31章第24节，他作细麻布衣裳出卖，又将腰带卖与商家。所以在我们那个时代就理解学诗，学诗是多么重要，因为那时的知识不是那么广泛，即是不会说很多有书出，就不同现在，不单有书，网络你都会看到很多这些大家分享的这些的资料，所以变成我们这个时代可以说知识 是可以说很泛滥的，是不是？但问题仍然是这样，你会看到就算知识泛滥都好，你都不能够逃离一样东西，就是你一定要是脚踏实地的学一些基本的东西。所以原来在基本的东西，当你做好本分的时候，其实你就会在你的知识上打好根基。但是如果你身为领袖的话，最重要是你打好个班底，明白吗？在这个班底底下，你才可以做到更加跃进的东西嘛。即譬如举个实际的例子，或者很多人都会羡慕，哇，日华牧师他能够2012信息讲完之后有咁丰富的图文并茂，有 VO 有配音有音乐有 video 有直成好像新闻报告一样，咁多专业的人才去做一篇的信息，哇，那个牧师都可以羡慕就有了咩？不是的噃，你要看到其实在我们能够拥有今日这个的创新，即是这种最大的贡献是来自我们首先做好个本分先嘛。即是譬如举个例，我是在33年前回到香港的时候，我想着是能够讲到最好的讲道，就是将我生命当中最好的东西分享出去，用最短时间，即是不是拖延，有些人上台的时候明明是得五分钟信息，那么讲到50分钟，但是问题不是的，我自己本身有五分钟信息，15分钟信息就五分钟就15分钟，我不会这么粗将这些东西塞进去的。咁但系问题，我打造好我自己上台最少讲45分钟信息啦。但问题慢慢就发觉45分钟唔足够，我将我咁多好嘅信息讲出嚟。最长我试过上台喺主日系讲4个钟以上噶嘛，吓讲到咁你能够想象喺台下预备要几多嘢啦，系咪？但问题呢一个只不过系我看为本分啫嘛。咁跟住最重要嘅就系话喺呢个过程当中，每一篇信息都唔重复嘅，每一篇信息都系按部就班将。这些深奥难明的东西讲得很清楚的。经过20多年的时间，2009年的时候才可以跃进，因为为什么？因为当我能够在2009年开始讲2012信息，有这么多这些新颖的信息，变成即是将信息由一个在台上讲的好像歌剧一样，变成我在台下预备了之后变成好像电影在主日播出来了。咁但问题原因系因为我做好本分之后，我自己有足够嘅班底嘛。譬如好似我有足够嘅绘图员，因为点解以前我所有嘅呢一啲嘅信息咧，都慢慢去变成要画图噶嘛。跟住我有电影部，因为点解？因为我哋教会喺30年里边已经咧系训练同埋锻炼，让好多弟兄姊妹能够系将我嘅主日信息当中好多嘅题目咧变成电影拍出嚟。我哋有配音组，我哋有翻译组，我哋有剪片员。我哋有執聲組，我哋有拍攝組，係咪？即係執聲就因為我哋本身係我哋出石安新歌嘛，我哋出石安新歌嘅時候，每一個樂器佢嘅彼此之間嘅平衡，成隻歌佢抑揚頓挫都要執聲啊嘛。即係其實我哋所有呢一啲都因為點解？因為我哋之前係有做好本分，我哋有翻譯組嘅原因，因為我哋每個主日都為咗咧國語啊同埋英文啊去做翻譯嘅，即場翻譯，即時翻譯。咁所以变咗，我哋因为做好呢个本分，突然间呢个创新咪能够承担得到咯，能够做到咯，吓，唔会话系好高骛远啊，或者系做咗下算啊咁样。咁而变咗，我哋每个主日咧，先至系可以有成超过600人去参与呢一篇主日。所以你见到每一篇主日一播出嚟嘅时候，其实背后已经系超过600人嘅努力，系即时努力喎。但系条片一出完主日之后，再上 YouTube 中间，仲有一班人去帮手噶，吓。我就是讲的这一样东西，就是有很多人去想创新，有很多人去想做最大贡献，但问题你不做好本分就不得的。就好像这个的严父那样，他作出最大贡献之前他做好本分先，然后先在那个过程当中他才能够在家庭的需要当中，他身份上的活用当中，他能够作出最大的贡献，他竟然懂得以皇后的身份去做这些工艺品去送出去。
系咪？即系如果以皇后身份，当然佢每日可以以皇后身份走去打扫啊、洗厕所啊，咁都得，系咪？但系问题呢个系咪最大贡献咧？呢、这个唔系最大贡献啊嘛。因为点解？因为佢宁愿揾五个婢女啊，帮佢打扫晒呢一啲嘅嘢，洗埋呢啲嘅厕所。但系问题佢自己咧，就喺嗰日里面做五条腰带，系咪？埋雨上格，咁就赚晒噶咯，系咪？所以你会睇到我哋所讲嘅最大嘅贡献咧，其实系一定要藉着咧，我哋首先喺做本分嘅时候咧，做好我哋自己嘅根基先，即脚踏实地，然后再喺上面再建立上去咧。你的创新先至系作出最大的贡献，而不是好似烟花咁昙花现，哦冇咗咯，咁样系啊，系新啦，新得嚟最多人哋啊一声咁就冇咗啦，就唔能够永久存在落去啦。譬如好似今时今日，你会睇到我哋主日嘅2012信息咁样系咪？而家根本啲人唔会翻翻转头噶咯，唔会话仍然哦咁又话上翻台讲到啦，咁然后打胶片算啦，咁大家都知道冇可能啦。因为点解？因为那个不能够是作出最大的贡献，最短时间当中有最多的资料图文并茂，比弟兄姊妹不单只是听觉去视觉去都能够同时吸收资料嘛。现在你要看到我们做的图啊，我们画的东西啊，能够使到我讲的每一句说话呢，能够表达得很详尽，就不会有误解。因为我讲的说话虽然简单，但是很多时候你可以误解。但当然你有个图的时候呢，你就会知道我讲的方向呢是讲的时事啊，定是讲的数学啊，定是讲的历史啦。是不是？因为为什么？因为其实我随口讲的时候呢，其实我脑有个概念。但我引申回我以前讲过的东西的时候呢，变成成炸图摆晒出来给你知道。哦，我引申回以前我们讲过的这一方面的所有信息。是不是？所以你睇到我哋而家呢种创新嘅做主日方式，系能够作出最大嘅贡献，让弟兄姊妹又好啊，全世界又好啊，对神嘅话语更加清楚啦。但呢一种只系单方面嘅贡献嘅啫，另有一种互动嘅贡献咧，就更加讲求脚踏实地噶啦，更加讲求咧个根基啦。譬如举个实际例子啊，而家举世边个唔想？话喺几年前已经买到 Bitcoin 先，系咪举世？系咪？箴言第31:24，他作细麻布衣裳出卖，又将腰带卖与商家。决然要倾赤心，为主倾尽我心，赎罪。我只求恩，未怕到远路暗。我生期望尽所能，见证奇妙好恩。立志高举主天国，传扬十大恩。全情尽我力爱神，为主国度献身心。全情实践上帝旨意，倾尽爱照昏暗，存活在世尽我能，按真理要显我主风云，忠心竭力宣扬，全扬上帝荣耀救恩心真品。